二十七岁第二次听到神的声音之后呢，虽然我的忧郁症并没有因为这样这样子就好了，但是足够让我有力量离开我的房间，继续我的学业。所以呢，我又重回学校，重拾画笔，再继续创作。在二十九岁的时候，我从学校毕业了。那一年是二零零一年，哦，六月毕业。 之后，我在十月跟十一月连续在法国得了两个绘画奖。那第一个绘画奖是我在秋季沙龙当中得到的秋季沙龙之友首奖。那另外一个绘画奖叫做朱利永·菲翁绘画奖。事实上呢，我一直以为说有一天我得奖了，我应该就会快乐，我的病就会好了。但是很显然的，并没有。 因为当我站在讲台上接受颁奖的那个时候，我一点都笑不出来。然后呢，我就然很,很想要跟下面的记者、跟下面拿像那个镁光灯一样“啪啪啪,啪”拍的那些记者，跟他们讲说：“你们不要再拍了，我只要晚上睡得好觉就好了。”为什么我会想要叫他们不要拍呢？因为我那个时候觉得我一定很丑。 因为明明我心里很痛苦，可是我现在在接受一个奖项，我应该要笑，但是我笑不出来，所以我觉得我一定很丑。我在法国得两个奖之后呢，我开始有了画画廊、收藏家跟艺评家主动来找我。那我每个月看着我的一那个收藏家到我的画室把画，把画买走。可是每一次我的画离开我的画室的时候， 我从小到大的那种莫名的空虚感又回来，而且这一次比以前还要严重，还要恐怖。我觉得好像我的灵魂里面有一个黑洞，那个黑洞把我在这个世界上所有我认为有价值的东西全部都吸进去，我没有办法去感受到，我甚至没有办法去享受。我应该要笑的时候，我笑不出来；我应该要睡觉的时候，我已经没有办法睡觉。然后呢？ 在我得奖几个月之后，我常常就好像是一只绕着自己尾巴跑的小狗。我在我的套房里面不停不停的绕，我坐下来又站起来，躺躺下去又爬起来。我想要睡觉的时候，眼睛是睁开的，那种莫名的恐慌。然后当我在画室画画的时候，我可以听到我血液流动的声音，我可以听到我的心脏跳动的声音。 那种，那是一种很恐怖的感觉哦、喔。你旁边的噪音你都听得到，并不是那种全然的寂静。可是你居然可以听到你自己内脏的声音，所以我开始觉得我要疯了。然后呢，甚至有一天早上我起床的时候呢，我觉得我出了这个门我就会死。那种很莫名其妙的恐惧跟慌张的感觉。 然后、哦、我不想吃东西，所以我那个时候有一个学妹对我很好，她会，她知道我不好，所以她会买东西来给我吃。就在那个时候，我才知道说我的状况真的很糟，我已经到了我自己完全不想要到的境地，而且这绝对不是我想要的。但是我看着我自己一直往下沉。 然后我闻到我自己灵魂腐烂的味道，我既然无计可施，我用尽我所有的办法，我对我自己无能为力。就在我发现我对我自己无能为力的时候，我才谦卑下来跟神祷告。那个时候是在二零零二年的六月份六月份跟七月份的时候，我跪下来跟神祷告，跟神悔改我过去所有的不对。